梨生吃、熟吃功效大不同，千万别吃错了。大家好，我是杨双，您身边的营养师。秋天正是吃梨的季节，中医认为梨有生津、润燥、清热、化痰等功效，既可以食用又可以入药。对于咽干的人来说，可以生吃梨；而对于咳嗽的人来说，一定要吃熟梨。清末医书《罗氏会约医镜》记载，梨外可散风，内可涤烦，生用清六腑之热，熟食滋五脏之阴。如果您有咽喉干、痒、痛、声音嘶哑以及便秘、尿赤等症状时，可以直接生吃梨。而如果想要达到滋阴润肺、止咳祛痰的作用，那就要把梨煮熟再吃了。熟梨的做法有3种，推荐给您。第一种，银耳梨汤。银耳梨汤可以生津润燥、止咳润肺。首先将梨切成小丁，然后和银耳、莲子一起煮半小时，出锅前加点蜂蜜调味即可。第二种，红枣百合梨粥。首先将梨洗净后切块，将少许红枣和百合提进浸泡，然后将大米熬煮一段时间，放入梨块、红枣和百合继续熬煮，等出锅前放1-2块冰糖调味就可以了。第三种，冰糖雪梨。首先将雪梨洗净，去皮、去核，切块，至锅中加水煮沸，加入适量的冰糖，煮15分钟即可。冰糖雪梨可以起到滋阴润肺、止咳祛痰的作用。秋天吃梨的好处有很多，但是对于胃寒、腹泻、风寒咳嗽患者来说，最好控制好摄入量。如果您觉得这个视频讲得好，请双击点赞，同时点击分享按钮，让您的亲人和朋友们受益。最后记得关注爆炸营养课堂，每天学习健康知识。